谢谢。来，准备好来，加刀石头抓。来，搁一届，搁一届，加刀石头抓。进来，进来，进来。哎，那边看起来敢有活动呢。赶紧快上来，来来，跟我来吧。我无做白虎啊，朱晴天，哪会喊起来？哎呦，行啦，不要紧啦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。我不是艺人啊，我是职工。咱去看卖嘞，那是赢着机票，就当出个七号安嘞，行啦，行啦。都赶紧，我不是艺人，你听无啦？哎呀，你对我这么拍拍肿啊？我只不过想要你陪我去参加活动尔。以前你拢甲我讲哦，你爱一世人甲我黏条条的，就算我想要上刀山、落油顶，你嘛会陪我去。你来到高位不送我。你甲你人做伙，你嘛是，你有够好骗。依琳，你陪我去，然后我想要去送啦。好啦，我不陪你去啦。啊！啊！这两位是要来参加活动是无？啊！春天啊，你有心搁破病，你无适合送这人，行行行。无要紧啊，你就代替我送就好啊。欧里桑啊，你这个又可以水某这么有心，这个囡仔会乎你带来好运，你绝对哦得到机票会送啦。哎呀，你不是阮太太啦？啊，安尼我知影啦。爸爸吼是查某囝永远的靠山啊。若是安尼的话哦，你就替你的查某囝，啊，搁把倒来的孙拼一届看卖下吧。不是不是啊，啊，依琳，生一届就好啦哟啊，来啦，生几届，来生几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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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几届。小姐若是唔敢算，我会使代替伊算。张开胖。你口水哪会跑去啦？你够公平啊！当然嘛算，小姐，我带恁爸爸来，我应该拢淡命啊哦。恭喜哦，李尚，你有这点水看到哦，唔然应该把你身躯顶的社会洗掉，也还有机会哦，会用抽到飞去泰国的机票呢。哇！恭喜恭喜恭喜！依琳，你有够厉害的！来来，等我来翕相。来。关心苦淡了咯，淡定了。哎呀，志刚，你哪无干脆两杯啊？无差你今仔日穿西装这么缘投，你今麦全身苦拢淡起安尼，是变安怎啊？哎，老板认为你啊，你不是讲要耍什么游戏？我，志刚。你头壳敢那怪怪呢？我啊，志哥，拍摄拍摄，啊，看起来应该是晴天脑雾搁发作啊，拍摄拍摄。啊，我脑雾搁发作啊！哎呀，不要紧啊，你卖自责，我嘛了解你的状况。爸，行啦，咱先去换清气。
哇，雅姐，你穿这束婚纱真啊足水的呢。不怪人咧讲哦，查某人有心的时阵是上该水的时阵。是啊，真啊足水的呢。不怪，这样子人要去孕妇写真。我知恁大家真骨力，想要互我欢喜。啊，不过今晚我敢若希望婚礼当顺利进行。甲江多先逼出来，惠珍哦，咱即马就是一步一步行，请君入瓮，等到胡连雄才做一遍，好一个大惊喜。婚礼有啥物惊喜？家峰，你也来？你不是讲要来看下这试婚纱？我想讲嘛来看卖，算他接你啦。啊！恁都只讲婚礼上要有啥惊喜啊？敢是有点子？是啦。啊，之前我甲雅姐想讲要办一个性别 party 啦。啊，拄只讨论了，有考虑讲啊，无就归去啦，伫阮婚礼顶面办，甚至哦，互阮今节一个 surprise。是啦，搁看怎讲，这是阮爸头一个孙，仪式感嘛是爱有啊。安尼真好啊，我同意。这台车跟在后边一段时间了呢，他们是伫搞群众。何家峰，你真正是做草发了残嘞！你该做代志，鬼鬼祟祟，黄爷爷，不惊人知哦。你拄则唔讲要送金英转去，咱无咧找陪伊。你即摆开车是要倒位？跟啥物人见面？你住海边哦？金英都无伫管我呢。我要出去，加上交陪应酬，敢需要经过你同意？我是金月哥哥呢，当然替伊加注意你一点嘛。卡面哥有参像魏小姐安乱的代志，搁发生。我只是顺路要找超越，才会在你车后边啦。啊，既然你甲金月讲好势，那来真好啊。稍等，回家说你啊。多谢你，多谢替我暗号。我即摆已经甲家风对调的，无互伊发现。原来家风有第二支手机啊啦，无怪，只好一直查无家风原本一支手机啊内底有啥物奇怪的通话是讯息。好啦，我知影，我家己去看细页。歹势，这位小姐，唔是阮区的部分，咱人是袂当入去。是哦，无我即摆敢会当加入会员？
伊要到内底，有人会带你去柜台写资料。哦，多谢。啊，奈，啊，你怎奈这么紧出手？找到啊，人伫个家啦。哎，不过伊是咧甲谁讲话啊？金玉，你哪会来？啊！我真无听唔到呢，真正是你呀、啊！何大爷你好，因为安尼啦，我想讲哦，要买几支好酒，请金大爷因人阿婆啦，甲伊说一下多谢的。啊，惊讲哦，若是买无好酒，对人做失礼啊。后来啊，是慧官阿姨甲我讲，这间俱乐部哦，有进足济罕见的酒。啊，所以哦，我们才来这办会员啦。啊，拄仔经过外口的时阵，我有听到你的声，敢做熟识，我想讲偷偷开门入来看卖，那个真正是你呢。啊，好当诶，歹势，我甲恁交叉着无？没啦，哇，你嫁到总的真正是心有灵犀呢，连安尼你有法都找到这来。无影啦，拄仔好尔啦。啊，是讲恁两个又伫这见面咯？哦，我拄仔吼是讲来这送恁两杯啊，啊，遐尼拄仔好。啊！第一家拄到好好当，好好当的，家己手内就一个酒杯啊。也毋过，家父面头前内加一个。刚讲伫个好好当的出现进前，阁有另外一个人伫个才甲家父见面啊。其实哦，我把你讲个遐尼敖啦。啊，毋过好佳哉，阮爸愿意支持我这个理想，所以我这个饼哦，才能做到遐尼大啦。欸，我的算盘拢未达出来呢。啊，考试官，我有任何需要服务当的所在哦，一定头一个你通知啦。你受谦虚啊啦，你的能力吼，早得到老当的肯定啊。啊对啦，我的包厢那边吼，佮有几啊各行各业的朋友啊，啊唔知你敢愿意给我一个面子，去甲伊熟悉者，凡是恁以后有机会当合作啊。有啊，家峰，你稍等下无代志哦，去熟悉一挂新朋友嘛，袂歹啊。走起啊！当然嘛好啊，啊，不过我先来把我要买酒建起来啦，啊，稍等下再来找你。哎，夫人要买酒，哪会当无人买单嘞？哎，我是要送人的呢，啊，若让别人买单就无意义啊。免客气啦，我来柜台等你吼，行。我来接，我来接，好，你坐。多谢客伯呢，好佳哉，柜台甲咱通知啊，咱才会当提前做好准备啊。看起来陈瑶拄只是条江华发现的，真正伫我后壁跟踪的人是静玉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啊！我都甲你讲过，要对付陈忠信这阵人啊，都较认真的。因是一个比一个更加干巧啊！我刚才有客气，是我不够认真。不经一事不长一智啊！从起码你即马知影，无论你安怎表现，迄、那个万金玉都是咧怀疑你啦。你都较注意诶，小心提防啊！我知啦，客气，我甲你分寸啊！我看我先过去找静玉啦。那么我今日我袂想啦。真正是饭桶，但我把这细里拢收作是我的，你甲魏先生都无利用价值啦。我绝对甲你打走，因为恁的事我对我来讲一点仔都无重要。